大家好啊，大家好，继续扯闲篇儿。有人跟我提建议，说你这个录节目吧，你用竖屏，不要用横屏，因为优管它主要是它的用户啊，主要是在手机上看的，手机上看的人占了90%几，在电脑看和在 Pad 上看的是占了10%，所以你要用这个竖屏，说有竖屏有利于被推荐，也不知道真的是假的，那我就用竖屏吧。啊，用竖屏的话，我看了一下，效果还不错啊。接着跟大家继续昨天讲过的一个话题啊，就是朱镕基的儿子朱云来的公司中金公司有一大美女，上海的一大美女，自己想不通，自己咣叽一下了啊，就跳了。完了以后呢，成为全国的一个大热点。因为什么呢？因为这是一个真正意义上的一个成功人士，是一个高级白领，是一个金融人士，是一个高大上的人，而且是在上海。而我看了一下照片，长得是真漂亮啊，真漂亮，太可惜了，很伤感，真的。这个事儿啊，跟大家琢磨琢磨啊，琢磨琢磨，跟大家扯吧扯吧。啊，我扯这个话题的原因呢，是真的，我只有一句话，就是年轻人呐，没经历过事儿，是吧？经不起失败的打击，人生是起起落落，是吧？九死一生，劳苦愁烦啊！我们读圣经，我们读过这样的话：凡是担劳苦重担的人，到我这里来，我就使你们得安息。一开始我以为我不是劳苦愁烦的人，后来我发现我是货真价实的劳苦愁烦的人。然后过了几年以后，我发现每个人其实都劳苦愁烦。所以啊，人呐，不要轻言放弃，一定要永不放弃。先把话跟大家说出来啊！面对这么一个年轻的生命，怎么离开这个世界？虽然遭遇的是细胞子的黑暗时代，但是人他本身就是要吃苦的呀。人本身就是要经历过这个劳苦愁烦的呀，不要遇到一点点事情就活不下去了呀。你想想，我们年轻的时候，我们20当岁的时候，有没有过自己不想活的念头啊？我20多岁的时候，觉得人生无望，好多次想死，真的。我后来我在长沙买了一个房子，7楼。我有时候觉得自己活不下去了，真的想跳下去。结果玩不拉几的，我自己在那个阳台上面装了一个铁栏、铁笼子，是不是？跳不下去。我当时如果没有铁笼子，我估计跳下去了。哎 年轻人太可惜了啊！他到底是个什么情况呢？现在关于他的消息是越来越多啊，说这个中金公司的女员工啊叫郑文露，哎呦，这名字一看就是90后啊，一看是说什么00后这名字啊。说在7月1号这一天定格于这个30岁90后啊，90后，令人唏嘘不已啊。而网络流出的消息显示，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是腰斩式降薪，和他高达1000万的房贷。资料显示，郑文露毕业于浙江大学金融专业硕士学位，年薪60万，她老公。啊，也是英俊帅气的老公，也是年薪是60万，两个人加起来年收入120万。你告诉我，在中国有几个人有这样的高收入家庭？过去几年，两个人存了几百万块钱，于是呢，在上海买了一处这个在上直角买了一处价值1500万的房子，首付呢是500万，月供呢是这个6万，年还房贷呢是72万。完了以后呢，还有48万可以用于日常开支，在上海还是高大上的人物，一点问题都没有，是标准意义上的中产阶级家庭往这个富人的层面可以靠一靠的这么一个人。他们说这种人在中国不超过200万人，真的就这样的条件，在中国不超过200万人。有人说我说少了啊，我告诉你啊，绝对不超过1000万人。中国14亿的一个人口大国，像他这样的条件，绝对不超过1000万人。我告诉你，我在中国混了这么多年，我的收入，我的这个水平，跟他提鞋都不配的，真的。我一年大概能够这个平均起来吧，能够30万到50万。而且我是单身，也没有人替我分忧啊。如果我有一个妻子，一年也挣30、50万，估计我也发神经了，我也带这么多钱买豪宅了，知道吧？
然而天有不测风云，近期郑文璐和丈夫购买的单价为15.6万的一平的房子已经跌了500万，首付呢就跌得没有了，而剩下的1000万的房贷才刚刚开始偿还。更要命的是，所在的中介公司也开始降薪，据说基本上是腰斩降薪。那郑文璐夫妻年收入从120万就降到了这个80万，是吧？还完房贷还剩8万，月均6666元，是吧？这么一个高大上的这个中产阶级的顶层人物，然后上海的金融的高级白领，一个月的话6000块钱，你在上海怎么活？你告诉我，我说说看看，是不是没法活？可以说这个中产阶级彻底就沦为房奴啊！房贷还完钱难以翻身，也几乎不可能给孩子提供良好的教育。于是呢，这个女孩就想不通，就咣叽一下就下去了。我看完的这个细节以后，我非常的震撼，好多话想说啊，真的好多话想说。但是首先想说的就是什么呢？人生真是劳苦愁烦。我仔细看了她的家庭的财政结构啊，财务结构，真没有到要跳楼的时候。这个人生呢，你不知道的啊！我昨天说过这个意思，今天再说一遍。年轻人，我大喊一声啊，真的是大喊一声，生命无价，真的是一定要珍惜生命，不要动不动就跳下去，没有到那么悲惨的时候，真没有必要。他的这个财政结构的话，月均工资是月均6000多块钱，你可以干点别的嘛，是不是？你可以搞点外快嘛。是不是天无绝人之路啊？真的，不要动不动就跳楼自杀，这么一个事情你就跳楼自杀。但是我又能反过呢，我又能理解什么呢？就是人呐，他就是这样子。人过了好日子啊，你让你再回去过穷日子啊，你真的就是不适应。但是人呢，过的穷日子，然后让你突然开始过好日子了，而且你慢慢的变得越来越富，越来越好，你会非常的幸福。就像我是一纯种屌丝村里面出来的，是不是？我用这个上海的一个白领的话来讲，就是我用了这个什么啊，30年的时间，经过努力的打拼，从村里面然后来到上海，才换来一个和你坐下来喝一杯咖啡的机会。真的，这个女孩她不一样。这个女孩估计是浙江人吧，是不是？浙江、上海、苏州这边的，他们都是上海圈啊，他们说话都听得懂。所以你想想你没到那个时候，你干嘛呢？是不是？这个东西啊，所以我的第一反应就是，这个年轻人呢，没吃过苦，没经历过事儿。所以有的时候我想想。哎呀，一个人年轻的时候穷点其实蛮好的。我现在对我年轻时候的贫穷一点都不烦了，一点都不怨恨了。我以前很怨恨的，是不是？你看我现在条件还可以吧？我觉得我条件肯定比他这个家庭财产结构要好很多，比他条件好很多。但是我一点都不急，一点都不躁，真的是重水流过，真的是就是什么呢？就是我云淡风轻，我再多的钱我也不会躁。是不是？我现在遇到困难，我立马打不死的小强，我又站起来又干，是吧？非常的，哎呀，这年轻人太可惜了啊，太可惜了。就第二个要跟大家讲的就是什么呢？就是你看上海，昨天说过这个意思也是啊，中金公司这么牛逼哄哄的公司都是降薪，一降就一半儿，完全不考虑这些个员工的感受啊，真的要不得。就是你干嘛呢？是不是？你降薪要降也可以，你得慢慢降嘛。你让别人独降你50%，这个东西真是没人受得了，会疯掉的，真的会疯掉。问题什么呢？它很麻烦。你降薪以后呢，工资还没有，工作还没有丢，你又知道这个环境不好，这个时候你怎么办呢？你就只能熬，是不是？你就只能拖，你只能熬一天算一天。问题是熬这个日子很难受的，人都是有梦想的，好不好？他们还找到这个小朋友的这个美女的这个话啊，就讲他说：“哎呀，
现在我每一天都查阅各个国家签证的要求啊，想想在3个月以内搞定10个国家的签证的可能性，你看到没有？他其实对外界的世界他是有向往的。那当然呢，这个像能够进中金公司的，英语都是随随便便都托福、雅思就随随便便过啊，都是他们平时工作的环境都是说英文的，不说中文。洋金帮特别牛逼。是不是高学历学金融，上海人？你看这，哎呦，真是说这个查完了签证要求，可能还会遇到加纳不给多次入境，日本签证管辖领区搞不清，摩纳哥大使馆签证系统崩了等等坑爹的情况，需要发邮件或者亲自跑到大使馆啊。完了以后，国际航线各路各路的啊，有太多好玩的地方，我想去，是吧？好日子很长啊，是不是？所以以后我要慢慢的享受，慢慢的说给你们听，就是他对生活是有期待的。我这么告诉你吧，一个人对生活越有期待，你就越需要你养成一种对于苦难的承受能力，一定要记住，真的。你必须要刚强壮胆，你必须要在逆境中成长。人太顺了以后真的不好。这个女孩估计特别顺，估计年轻的时候小时候是个学霸，随随便便考入浙江大学，据说她又考入复旦大学，啊，各种高大上的事情一弄就没遇到过问题，然后又遇到了最好的公司招她，然后又遇到了这个自己心仪的男人又嫁给他，然后在上海动不动就买1500万的房子，为什么这么贵的房子？简直不可思议啊！买的太贵了，就负债太多了。其实这些个消息啊，其实这些个常识啊，很多人都喊过的。别说我们喊，他们也听不到，是不是？我看那个张文红就喊过，刚疫情开始的时候就说，以后的日子非常不好过，大家不要盲目投资。如果实在是没事干，在家里读一读哈耶克，是吧？挺好，读读书，训练一下自己的大脑，重构一下自己的价值观，不要盲目投资。所以这两口子呀都不行，这么大的事情，她丈夫也不行，你买这么贵的房子干嘛？是不是？所以我这个人呢，就是在北京，我以前手上其实是有点钱的，我一个人呢，我可以买好几套房子。好多年以后还是后悔，现在我一想起来，我一点都不后悔。为什么呀？因为我没有人帮我，就我一个人。我担心我有一天把钱都砸光了，背一身的债务。如果我家里出什么事，谁来管呢？天！所以我那个时候随随便便账上都有几百万趴着，那个时候房子才2万多块钱呢，我可以买好几套房子。没买，错过了发财的机会，我一点都不后悔。我告诉你，人呐要保守一点点，真的要保守一点点，不要过多的这个背负债务。有一天你会把命丢掉的。如果说你是像有些牛逼人，你看当年的那个什么史玉柱，他神经病是不是？发了一点财就开始冲动，开始搞，太年轻，结果把自己玩砸了。但是人家强大呀，换一个姿势，再过几年，他妈的胡汉三又回来了，又发财了。所以这女孩啊，哎呀，很多话想说，人都没了。说这句话对于她而言没有意义，大家都是。这个年轻人啊，我这里真的是大喊一声，年轻人是不是不要绝望？人生起起落落很正常，天无绝人之路，你不知道未来会有什么，一定一定要记住苏老师给你们说的话，年轻人不要绝望啊！有什么这个人生的困难，欢迎给我写邮件啊，我来当点这个知音大爷，谢谢。